小伙子看一下场上十六个姑娘，对谁的感觉最好？来，场上十六个姑娘对我们这位小伙子的感觉怎么样？请选择。谢谢谢谢。小酒窝烧烤头就肯定不是这个结果了啊！大酒窝烧烤头也不行，我觉得不在酒窝上，关键在头发上。是，来，小伙子，接下来根据你的感觉，最少，先挺着急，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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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胆儿秃的呢，我有点害怕呀。哎呀，这家前后左右的保持好两米的距离。小甜甜，小伙儿，听法学的挺好啊，还会虚幻一枪呢，你还会啥呀？燕姐啊，不是，也不是我变的。我那个我不喜欢小甜甜的说话，然后你就不要让她跟我说话了。姐姐说得很生气，你不让我说，我今天非得跟你说一个。姐姐，你跟他对吧？我不想跟他说话。